他听说补习班里来了一位新同学，可出乎意料的是，推开门却看到一位穿着如此性感的小辣妹。平田意识到自己有些失态，连忙上前夸赞女孩的穿衣风格很时尚。啊，목님은이마흐는것이좀신기해요저는커데이마흐가무리죠목님은아까자대소다시와무리가短暂的寒暄过后，他拿出一张试卷想测试一下女孩的学习成绩，结果不出所料，女孩完美的避开了所有正确答案。如此奇妙的解题方式他还是第一次看到。虽然沙耶不可思议的答错了所有题目，但平田并没有打击他，反而是不停的夸奖他的解题思路清奇。他鼓励沙耶只要在补习班努力冲刺，就一定能考上一所自己理想的大学。就这样，沙耶稀里糊涂的给自己定下了一个几乎不可能完成的目标，报考国内最顶尖的学府应庆大学。自此以后，沙耶便重新拿起书本开始努力学习，就连和闺蜜们聚餐时，她也不放过任何可以学习的机会。可沙耶的知识储备实在少得可怜，就连最基础的东南西北她都搞不清楚。妹妹说她能活到今天简直是个奇迹，而父亲更是觉得她异想天开，因为在父亲心里，她一直都是一个不学无术的孩子。家里只有母亲支持沙耶，她不顾父亲的反对，坚持要自己打工来付女儿的学费。同样抱有希望的还有身为补习班老师的平田。尽管沙耶的测试成绩每次都只有五分，但他还是会乐观开朗的给予鼓励。这天补习班里又来了一位叛逆的少年，男孩名叫林斯，因为祖上三代都是律师，家里自然是希望他也能子承父业。可能是太过于严厉，林斯对律师这个职业很是抵触。为了报复父亲，他整日沉迷于游戏。在简单的交谈后，平田得知了男孩对自己父亲充满了敌意，他给林斯出了一个主意，他让林斯先努力学习通过司法考试，然后再放弃成为律师，这样就能将他父亲从喜悦的巅峰瞬间跌入绝望的谷底。不得不说，平田真的很有一套。第二天林斯就乖乖跑来上课了。对于不同的学生，平田总能找到激励他们的方法。沙耶爱美，答错题就要从脸上取下自己的假睫毛，答对了则一秒就会变得时髦。两人还约定，如果暑假沙耶能把国中英语全部学完，平田就当着大家的面爆出自己以前的丑照。为了赢得这次的赌约，沙耶开始努力的用心学习，和闺蜜聚会时她都会带着书，放学回家的途中她也在大声的背单词，家人都睡下了她还在废寝忘食的学习。就这样，不到三周的时间，沙耶就把中学英语全部学完了，而平田也如约的拿出了自己的照片。虽然大家都在笑他以前好土，但平田却并没有因此生气，反倒是讲起了自己以前学生时代的故事。原来那时的平田也和他们一样，是大多数老师口中无可救药的学渣。正因为有这样一份经历，他才会来这里当一个补习班的老师。在这里他可以根据每个人的特性调整教学方法，这样能将每一位同学的潜力激发出来。沙耶听完老师的故事后，仿佛浑身充满了力量，可每晚废寝忘食的学习导致他在学校没有了精神，班主任非常不爽，当着全班所有人的面羞辱道：お前みたいなクズが何が慶応だ。じゃあ先生、受かったらどうするの？お前前座でな、逆立ちして校庭一周したるて。就这样，沙耶当着全班的面与班主任立下了对赌。几天后，他得知沙耶是因为上了补习班才会在课堂上睡觉，便第一时间找到平田理论，并说这些垃圾学生即使是爱因斯坦在世也无法让他们考上大学，劝平田不要白费力气。少しぐらい勉強したってダメな生徒はダメなんですよ。西村先生、僕はダメな生徒などいないと思うんですよ。ダメな指導者がいるだけですよ。あんなクズ無理に決まってる。さやかちゃんはクズじゃない。可能性にあふれる最高に素敵な女の子です。平田的一番话让一旁偷听的沙耶感动不已，他暗下决心一定不会辜负老师的期望，同时妈妈也决定尽全力的支持沙耶。他拿出自己所有的积蓄，将一周三次的补习变成了一周六次，并且还在晚上找了一份兼职。闺蜜们也决定以后不再打扰他，等沙耶考上大学后再陪着他一起疯。时间过得飞快，转眼间沙耶来到了高三，现在的他与之前的那个学渣判若两人。他开始看起了新闻，学会了独立思考问题，但即使是这样，面对往年的考试题目他还是一筹莫展，这让努力了这么久的沙耶很是难过。他失落地站在天台上，对未来一片迷茫。这时平田从身后拿出来一颗公鸡蛋。これをここに立てられると思う？そんな丸いんだから無理しよう。平田没有说话，他聚精会神地摆弄了几下，紧接着鸡蛋真的立了起来。おお、これが立った、すげえ。平田告诉沙耶，不要先入为主认定自己不行，如果遇事不经思考就一口否决，那么就意味着你已经丧失了成功的机会。他始终坚信，只要敢于尝试，敢于拿出勇气去面对眼前的一切，那么一切将皆有可能。
平田的一番话让沙耶备受鼓舞。为了让美貌不再是成功路上的绊脚石，沙耶剪去了自己的长发，他把所有的时间都留给了学习。为了提高阅读理解，沙耶在房间里贴满了英语单词，坚持不下去就抱着被子大哭一场，然后调整好状态继续努力学习。很快沙耶迎来了模拟考试，但让他没想到的是，即便自己已经全力以赴，但考试成绩却仍然不合格，这让沙耶彻底陷入了绝望。他开始自我否定，甚至觉得自己立下的豪言壮语的确是有些可笑。然而这天沙耶再也熬不住了，他不顾平田反对，决绝地拎上书包离开了补习班。沙耶冒着大雨来到妈妈工作的地方，当他看见辛苦工作的妈妈时，压抑已久的情绪彻底崩溃，他一头钻进母亲的怀里，不断地重复着对不起。妈妈没有责怪沙耶，他安慰女儿，如果太痛苦的话放弃也好，但在做出最终决定前，他希望沙耶能去庆大看看，毕竟那也是他为之努力了一年的地方。几天后，沙耶带着无比沉重的心情走进了这所他曾梦想过无数次的学府，看着周围人热情洋溢充满自信的样子，沙耶的心里更是充满了无限的向往。这一刻他终于明白，只有考上这里才能改写自己的人生。之后的日子，沙耶调整好自己的心态，竭尽所能地利用一切时间努力学习。考试这天外面下起了大雪，通往学校的列车也因此受到了影响，眼看就要迟到，沙耶和母亲焦急万分。可就在这时，父亲出现了。送ってたらスタッドレス履いたね。哎呦，下雨下。这是沙耶第一次坐上父亲的车，也是第一次感受到来自父亲的温暖。一路上父女俩近乎无言，但下车时父亲却突然叫住了沙耶。沙耶，干嘛呢？沙耶笑了笑，然后带着一身轻松走进了考场。面对这张足以改变自己一生的试卷，沙耶显得异常的平静。这一次无论成功与否，他都做到了无憾余生。查询成绩这天，屋外的阳光显得格外的温暖。沙耶用食指颤抖地点下了鼠标，他紧闭着双眼，始终不敢看录取结果。可当这一切真切地出现在屏幕上时，沙耶所有的情绪如泉水般喷涌而出。有人说，人生就像是一场高考，我们要形形色色面临很多选择，或许你会经历很多次的失败，但我们都不要轻易地否定自己，因为从来没有一种坚持会被辜负，也没有一种碰巧能够获得成功。只要你足够努力并坚持下去，终有一天你会爱上那个全力拼搏的自己。